快看，那可是谢家大小姐，今天大婚，忠永侯府居然没有一个人出来迎接。对啊，据说是被山匪掳走了，不结，忠永侯府都不愿意承认。被山匪掳走了，也不见得就不结。今天下这么大雨，肯定不能准时到。新娘子多好啊！不行，让他原路滚回去。我们家侯爷说了，这门亲事他不认。小姐，他们抱紧我怀里的盒子。上辈子我就这么灰溜溜的抬着嫁妆回娘家，在京城丢尽了脸。谢家为了名声，你辱没门风，拿3尺白绫吊死吧。最后还是母亲和舅舅好说歹说，让我自降为妾。他为我撑腰，从边关赶回来，母亲急火攻心，也跟着去了庶妹，故意刁难我，忍不了，冲出门时伤了她肚子里的孩子。我到那时才知道，我新婚的丈夫宋勋早就跟庶妹私定了终身，还有了孩子。规矩，狗屁的规矩！上辈子我守了规矩，可那些人呢？哪个守规矩了？这侯府我尽定了，这血仇我不报不休。好一个侯府，竟让这些狗奴才来拦门！那也怪不得我们，这是夫人的意思。夫人说了，你家小姐被劫匪掳走2个时辰，清白肯定早没了。我们侯府可不取残花败柳，让你原路来原路去，有冤屈就去找皇上。大姑娘，这是避雨耽搁了，有你们迎亲的人作证，你这张嘴竟敢污蔑！哼，若真清白，就回谢家等查验，查清楚了再来当世子妃夫人。新婚被退回去，要验怕清白再抬进来，不管结果如何，名声都得烂到谷底。上辈子我倒真验了身，那一次是顺利被抬进门，可却是以妾的身份，而且夫君宋勋一辈子都没碰过我，所以查验根本不重要。夫人要我用原路来原路去，也不是不行。这门亲事是圣上赐婚，今天拦我进门就是抗旨。如果侯府真不娶，我现在就一步一跪到宫门口请旨，免得脏了2家名声。谢小姐，这等小事儿没必要惊动圣上，老奴现在就去通报正院。不必，这路我熟，我自己进去就行。这条路我上辈子跪过无数次，最难堪的时候就是求宋巡能够救救我舅舅，额头磕的全是血，可换来的只有一句：以后允许你供奉你舅舅。宋巡，你欠我的要一件件还。母亲，母亲。谢玉锦身子不知给了谁，这婚事若不退，寻儿日后还怎么做人啊？我不能娶一个新婚夜就被别人碰了，你也不想孙儿走到哪儿都被说捡破鞋吧？我倒是听说谢小姐的家丁一个不少，反而我们家迎亲的人跑得比兔子还快。这时候想起名声，倒先怪起谢小姐来，真闹到皇上那儿，谁丢人还不一定。这是圣上赐婚，即便大雨耽误片刻，也该好好把人接进来再论。你们把人拦门外，是想告诉别人你们要抗旨吗？你这上不得台面的小手段，什么时候能改改？祖母若不想抗旨，也不是没办法。当初赐婚时，孙儿就觉得她柔弱无趣，反正圣上只是赐2家联姻，她家里哪个妹妹都比她好看，随便换一个都是谢家女婿。像她这样的做妾，也算保全了咱们侯府的体面。老夫人，那个谢姑娘她闯门进来了。谢家谢玉锦拜见老太君。倒是个好模样。你知道自己配不上我就好，还不滚回去闭门思过？等风头过去，我或许还能抬你做妾，也算给你个吃饭安睡的地方。我跟着接亲队伍出门，突防大雨，虽错过及时，但带人在庙里避雨，保全了接亲队伍的体面，也保住了侯府的体面。还避雨？你分明是被山匪掳走了，辱没了清白。小侯爷又不在场，你怎么知道我是被山匪掳走了？这还用问吗？满京城都知道那段山路闹山匪，你凭空消失2个时辰，总不能陪山匪绣花读书去吧？路上确实有山匪，幸亏小姐觉得要下雨，让我们提前躲进庙里，只是绕了段路。就算真遇山匪，我一个弱女子被抓也是恶人的罪，我何过之有？难道小侯爷出门被人揍，还反思是不是吃太饱穿太暖长太显眼吗？谢家的人当然乐意替你说谎，但你若再闹下去，做妾都轮不到你。恐怕小侯爷误会了，我来并不是来嫁你的。不嫁宋巡？那你穿着洪家衣进来干嘛？诚如小侯爷所说，圣上赐婚时只言谢宋2家结亲，我理解的自然是嫡长女嫁嫡长子。听闻宋大公子在战场伤了腿，不便亲迎，我便自行前来。宋公子，我是来嫁你。谢姑娘的锦盒
是我失礼了。宫里来人了，皇总管道，替陛下观礼，来迟了一步，问婚事进度，好进宫交差。一炷香后是今日最后一个吉时，耽误了这许久，即刻拜堂，所有口角都压后处理。小姐何必这样委屈自己？那宋大公子身有残废，这辈子都站不起来了，您还这么年轻，要改口叫姑爷了。夫人和舅爷若是知道您这样委屈自己，怕是心都要碎了。姑爷比那宋寻名声也没好哪去，从前在战场上是煞神，如今在京城也是暴虐成性。但凡有人敢得罪他，怕是都瞧不见明日里的太阳。之前还有人瞧见他扒人皮，拿人喂狗。你也知道那是得罪他的人呢，一朝从云端落到泥地上，又被剥了爵位。若是不狠一点，如何在这侯府立足？他以后会比现在更残忍。您嫁给大公子到底图什么呀？我不是盲目为了躲避宋寻才选宋哲的，手里这个锦盒是前几年去庙里进香的路上偶遇宋哲落水，我跳下去救了人，男女授受不亲，我不肯留名，宋哲就给了我这块玉佩，用锦盒装着，说日后找来可以允诺我一个请求。小姐，您救过大公子？我也知道这男人可不是真的养在后宅的病秧子，而是后来血途千里的叛军之主，暴力成性，六亲不认，是史书上难得没有争议的臭名昭著的暴君。他登基那日杀了侯府满门，我刚好被宋寻关在柴房里奄奄一息，临死前看见他手起刀落，亲手取了宋寻的性命。从前欺凌他的、陷害他的，都尽数填入万人坑。小姐，那您还嫁给他？我怕他的残忍，可也知道至高无上的权力难能可贵，早早拢住他，我想要的一切都能事半功倍。可怎么拢得住啊？大公子那人瞧着就不像好说话的。能拢住男人的唯一办法，就是生一个他的孩子。我活了几十年，早把那种事看淡了，但是想到新婚夫君残废的双腿，却有些犯愁。不知道他的腿具体伤到了哪里，还能人道吗？改天得找个大夫问问清楚。那他后院还养着8个侍妾呢，算怎么回事？听说日日都泡在后院，夜夜笙歌，本来腿脚就已经那样了，还这样荒唐胡闹，身子骨能好吗？等到了您这儿，怕是早就被掏空了。到时候您若生不出孩子，日子只怕更难过。谁说我半点不在意？小姐您有侍妾是好事。好事，说明能人道，顶多是差了一些。差了一些？小姐您怎么说的这么轻巧？我只想生个孩子，想得很简单，差了补就是了。嘘，是。我给你的玉佩是这么用的。我生平最恨被人威胁，一个宋寻不要的女人，居然敢以此威胁嫁给我。我不是盲目为了躲避宋寻才选你的，手里的锦盒是前几年去庙里进香的路上偶遇你落水，我跳下去救了人，男女授受不亲，我不肯留名，你就给了我这块玉佩，用锦盒装着，说日后找来可以允诺我一个请求。我也知道你可不是真的养在后宅的病秧子，
你是后来血屠千里的叛军之主，暴力成行，六亲不认，是史书上难得没有争议的臭名昭著的暴君。你登基那日，杀了侯府满门，我刚好被宋寻关在柴房里，奄奄一息。临死前看见你手起刀落，亲手取了宋寻的性命。从前欺凌你的、陷害你的，都尽数填入万人坑。你究竟是谁？我怕你的残忍，可我也知道至高无上的权力难能可贵，早早拢住你，我想要的一切都能事半功倍。拢住我？就凭你？能拢住男人的唯一办法，就是生一个他的孩子。你倒是不怕死。我活了几十年，早把那种事看淡了，但是想到新婚夫君残废的双腿，却有些犯愁。不知道你的腿具体伤到了哪里，还能忍到吗？谢玉姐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知道，说的是实话。当初你在水里快要溺死的时候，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说什么？你说，你毁了我的名声，一定会娶我。谢小姐好记性，可我记得那天两人是端端正正上的岸，只是湿了点衣服而已。是吗？那宋兄身上的旧伤，左肩剑疮，右肋刀疤，后腰一道鞭痕，又是谁告诉我的？你一个没出阁的闺秀，怎么会对我身上的旧伤了如指掌？宋兄觉得呢？上辈子从死人堆里爬过来，我亲眼见证母亲和舅舅一家死在自己面前。为了他们，我也必须抱紧宋哲这棵大树，好好活下来，才有机会保护他们。谢玉姐，你到底是谁？谢玉锦曾名动京城，是当之无愧的第一美人，身如细柳，柔弱多姿。只是你恪守礼数，轻易不肯抛头露面，所以貌美几乎只是传说，少有人窥见其中容颜。如今瞧见，才觉得盛传不如眼前。夫君，这么想嫁给我，难道真就为了那点破名声？那天，你还摸到了什么？知道上一个信口开河的人是什么下场吗？早听说宋生的恶名，背后多明着一句他的舌根子，都会被扒了舌做菜，让人吃下去。说不怕是假的。刚才那些是我胡作的，我当时跑都来不及，怎么还敢去摸一个血气方刚的陌生男人？那你方才说的旧伤，可谁让侯府的规矩，掀了盖头才算夫妻？我既然选择嫁给宋哲，就不会容许一点差错。洞房可以从长计议，但是这盖头，他得掀。这是谁跟你说的？这些是拜过堂后，老太太私下同我说的。是也不是，夫君差人去前院一问便知。当然，落水的事情只有你知我知，我只是怕夫君不肯同我做这夫妻，那我还不如打道回府，横竖这名声都是没了。我说的半真半假，委屈的也是半真半假。老太太说的只有你身上的旧伤，让她多加照顾。至于下腹的痣，是上辈子那个人告诉我的。上辈子？奴婢是奉侯夫人的命令来给大夫人验身的。侯夫人说了，大夫人遭了山匪的事儿传得沸沸扬扬，
如今多少人盯着咱们侯府呢？若是不给个交代，怕是对大公子、大夫人和侯府的名声都不太好。所以特意拿了牌子，请了宫里掌事的嬷嬷来给夫人验下清白，还请大夫人配合。连明一早都等不了，直接要给我验身。这也是为了大夫人好。哪怕是清白的，就算宋哲不能人道，还是宋哲压根不碰我。如今他们夫妻一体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哪一个都不好听。你们不能见，谁都不许见。你们小姐到底是不是清白的？我们说了可不算。若真是清白的，验一下也无妨。咱们侯夫人也是担心外面流言蜚语，对大公子和侯府不利。而且宫里既然肯派人来，就说明皇上也是在意这件事的。咱们大公子可是为国立功的人，岂能受这样的委屈？就是啊，藏着掖着，只会让人觉得此地无银300两。若真是被山匪破了身，有了身孕，到时候栽在大公子身上，岂不是乱了血统？要如何对得出忠勇侯府的列祖列宗？是侯府的人，那也不行。你既然是谢家陪嫁来的，就是侯府的人了。现在连夫人的话都不听，以后岂不是要反了天了？来人，给我拉下去！刚才说话的这2个嬷嬷，化成灰，我都记得。你认识他们？侯夫人身边的掌事嬷嬷姓张，同行的宫里来的嬷嬷姓云。上辈子也是这2人给我验的身。结果呢？虽然是清白，但传出去的话却是模棱两可。说我虽然没破身，后腰和后颈却有几处淤痕，像是男人掐的。放开我！你们放开我！放开！你们放开我！小姐！侯夫人跟宫里的齐妃是表姐妹。云嬷嬷就是齐妃的人，张嬷嬷更是完全被谢玉竹收买，蹉跎到我口不能言。这辈子我已经改嫁给了你，侯夫人就这么等不及啊！新婚夜，我的身毁了，我再给你扣一顶绿帽，让她一辈子抬不起头，真是好一个一箭双雕。小姐，夫君，事情从简，得罪了。娘子，为夫这样，怕是要让你失望了。无妨，我自己来。不用。满京城都知道你残废，如今的侯夫人是个好继母，极尽手段的替你张罗微补治病，逢人就哭我那可怜的大儿子。人人都感慨侯夫人贤良淑德，待我比亲生的儿子还要好。我也是经历了一世才知道，所谓的好，不过是做给人看的。给宋哲的药里有毒，喝酒了不仅腿好不了，还会慢慢神志不清，发疯发狂，最后痛苦死掉。给宋哲的人都是他们的人，表面恭敬，暗中折腾为难。他明知道宋哲怕冷，冬天腿疼的厉害，给宋哲送的炭看似上好，但都泼了水。冬衣看似厚实，里面塞的却都是芦苇花。我来了，就从第一件开始改，一次都不许再发生。好娘子，除了最开始，你全程没有看我一眼，甚至连制造现场的时候都没想到我，好似我就是个工具而已。好手段。方才嬷嬷说什么来着？验身。
原怕都有了，还验什么身？大夫人，还是让奴婢检查一下身上，奴婢也好回去交差。不是，万一那原帕上的血是别的血呢？我们夫妻俩的房中事要跟谁交差？怎么交差？是婆母还是皇上？想知道。夫人，皇上日理万机，想来是没兴趣知道臣子家里小夫妻的床笫之事的。那就是婆母。儿子都这么大了，关心吃喝就算了，怎么还关心房中事？莫非是有什么见不得人的癖好吗？大夫人，老奴只是奉命行事，您这样磨磨唧唧不肯，反倒让人觉得心里有鬼。侯爷夫人关心大公子的身体，也担心大公子被辱了名声。大夫人若是心中无鬼，就让老奴看上一眼也好，回去让夫人安心。看什么？我倒是不怕眼，但得有凭有据，否则我谢家女新婚被拦，洞房夜被验身，成什么了？你要验可以，把侯夫人请来，把谢家也请来，把宫里赐婚的旨意请出来。当着所有人的面，咱们一桩一桩对质清楚。奉命行事可以，但奉的是谁的命，行的什么事，都要经得起对质。嬷嬷若做不了主，就去请能做主的人来。大夫人要什么凭证？外头的传言就是最大的凭证。既然婆母想看，宫里也派了人来，那就请宫里差人的贵人来做个见证。我遣了丫鬟回家，请我父亲母亲，再去舅舅家，请了舅母舅舅。我与相公都验了身，大家做个证，说个分晓。若我身上有伤，你们对我不满，是我活该；可若我们身上无伤，你们这样刁难我一个新过门的媳妇儿，我只能想到是婆婆对我这个媳妇儿不满，刚好求了宫里一道和离圣旨，让舅舅和爹娘带我一同回去，大家做个了断，免得日后生孩子还要再生端节。你觉得呢？张嬷嬷，想好了吗？是要我请人，还是你自己回去交差？嬷嬷，你回去告诉母亲，夜深了，不必操劳。大夫人，老奴也是奉命行事。大夫人说笑了，您跟大公子是宫里御赐的良缘，合宫祝贺都还来不及，怎么会不满？老奴只是奉命出宫，瞧一眼大公子新夫人的模样，瞧见大夫人容貌倾城，机敏周全，就放心了。老奴这就回去复命了。怎么不见大公子？老奴好歹要确认一下大公子平安，回去跟侯夫人复命。让嬷嬷笑话了，刚才事情还没完，您就要往里闯。相公他大概脾气有些不好。滚！老奴告退。小姐，您方才吓死奴婢了。没事，退下去吧。你方才说的那些，请父亲，请母亲，请舅舅舅母，请宫里舅母，请贵人，都是真的？半真半假。他们若敢闹大，我就敢做全。你检查清楚了吗？真是处子！回夫人，奴婢看着大夫人神色妩媚，身上还有大少爷捏出来的红印，确实是承宠的样子。宋哲呢？大公子一直在里头，但奴婢偷眼瞧着也是衣衫不整。这本来是雪儿的姻缘，那是雪儿不要的东西，就让宋哲捡了漏。现在好了，皇上御赐的婚事，加上宋哲本来就有战功，谢家跟宋哲一联手，宋寻这个爵位还能保住吗？你当真看清楚了？回老太太，奴婢看得真真切切，那原帕上见了红。当真？奴婢不敢欺瞒老太太。且不说那原帕，大夫人眉眼含春，明显是得了恩宠的模样，确确实实是了。她还提到了孩子。是，大夫人说，若真心验身，不如等日后有了孩子再论。
他还把老奴说的那些阴阳怪气的糙话都说了一通。哼，他说的倒也没错。侯夫人原本也不是多高的出身，只是当初迫不得已，侯爷不肯续席，大公子重伤，前后无人，才让他有了机会做了这个田房。老太太说的是，只是有些人在高位习惯了，就忘记了自己原来的样子。是，这些话跟旁人说或许糙了点儿，但是对侯夫人却是刚刚好戳在了痛处。可不是，这些年她也嚣张够了，也该有个人治治她了。哼，你看看她那个猴急样，哲儿才得了谢家一个女儿当媳妇儿，她就如惊弓之鸟，生怕成了气候，抢了宋寻的爵位，连宫里的人都用上了。到底是小门小户出来的，侯府真到了他们娘俩手上，怕是要没落。他以为他做的那些事别人都看不到，我心里明白着呢。只是哲儿如今这个情况，又没有子嗣，我年纪大了，撑不动了，只能替他藏着一些。如今好了，可算来了个能撑腰的，若是再生几个孩子，我也算对得起他母亲了。大夫人是个通透的，老奴瞧着不是个软性子。好啊，好啊。老奴可从没瞧见大少爷这样乖顺过，想来是真喜欢大夫人。老太太且就安心，多疼疼大夫人，日后夫妻和睦，老太太可得为他们的孩子多谋划谋划。这侯府还没有下一代呢，若是宋哲给我生了个重孙，那可是侯府里的长房嫡子，是可以承袭爵位的。如今总算有了指望。老太太，您慢着点儿。你去把我房里那些滋补的药都拿出来，都给玉锦送去。是，还有他们的吃食，你派人去盯着，千万不能出任何差错。老奴记下了。我有阵子没跟宫里走动了，你帮我去给宫里递个拜帖。是，老奴明日一早就去办。就算能保住，若是宋哲跟谢玉锦生了孩子，那下一代这座位还是要还回去的。到时候他还剩下什么？之前让你送的饭食，宋哲一直吃着吗？吃着呢，咱们的人都在暗中盯着，每次都是用完的。那就再加一味药，他们不能生孩子。是。对了，谢家还有个庶女，叫谢玉燕。都不用别人在背后挑唆。小姐，我的大夫人，您怎么还有空摆弄这些呢？大公子昨儿去冯姨娘那儿了，今儿去王姨娘那儿了，隔老远都听见里头的笑声呢。您这刚新婚3天，回门都还没到呢，他就迫不及待去找小妾。这要是传出去，怎么了？传出去，您的脸面往哪儿搁啊？京城里的人还不笑话死您？他去了，正好。正好。我清静，做事也方便。这几天我满脑子都是传出去，传出去赶紧伸手直指，传出去能怎么？之前传出去那么多，不也没事儿？小姐，您怎么一点都不着急啊？我也很惆怅，上辈子宋哲就是清心寡欲，我也是很久之后才知道，那8个小妾不过是摆设。之后宋哲回来，杀了很多人，却唯独把那8个小妾安顿好了。人家美人坐怀不乱，大概也是不行的。可明天你要回门了呀，大公子不随同一起，二小姐怕是又要阴阳怪气了，平白让夫人添堵。我倒是想起来了，老太太昨天不是送了许多药材过来？是，满满2箱子呢，奴婢收在耳房了。
你把那一锅炖了，给他们送去。给谁？大公子不喝，就给那些小妾们喝。就说我赏的。哎，奴婢这就去办。安生事儿，安生事儿。奴婢听说老太太平时避在佛堂，很少出来，可给您送的东西都是极好的。奴婢瞧着还有不少宫里的东西，想来对您很满意。有了老太太撑腰，日后大公子补好了身子，你们生个小公子，您的日子就好过了。小姐，怎么了？前一世宋老太太并不太喜欢我，但也不喜欢谢玉烟就是了。小姐，老太太死在我前面，之后没多久，宋哲就离家了。我们并没有多深的交集，更别提照应。那这一次，老太太怎么对小姐这么上心？是啊，这次是怎么回事？我嫁给了宋哲，一切就都变了。我隐约想明白点什么，但是不确定。春桃，把早上刚做的点心给老太太送过去。是，跟老太太说一声，让她少吃些竹笋，多吃点馍馍，还有自己种的绿叶菜。老太太喜欢吃竹笋，这东西稀少，每年都从川州采买，有时甚至是宫里的贡品，只要有大办，都会送到老太太这里。小姐怎么忽然说不让吃了？上辈子老太太就是竹笋吃多了窒息而死。是。大公子怎么还不来？不等了。有些事我一个人去做也挺好的。锦儿，你受委屈了。前世因为我的识人不清，害得大哥尸骨无存，母亲也气急攻心跟着去了。如今再见母亲完好的站在面前，娘，锦儿不委屈，相公待我很好，有他在，侯府的人不敢欺负我。至少目前，我新婚夜骂婆婆，说婆婆对儿子有特殊癖好的名声，已经在外头传开了。你父亲他称病躲在房里，不肯出来。他说你丢人现眼。无妨，女儿回来是想见娘。姐姐新婚3日，怎么一个人回来了？姐夫呢？该不会是嫌弃姐姐，连回门都不肯陪吧？妹妹说完了吗？说完了就喝茶，茶凉了不好。哎呀，姐姐真的受委屈了。可你是谢家嫡女啊，就算被山匪劫了，也不能这么委屈自己，委身一个残废啊。姐姐不说话，该不会是被我说中了吧？姐夫当真嫌弃你？姐姐，你说你堂堂嫡长女，嫁了个不能走路的，回门还一个人，这要是传出去……你打我！红口白牙，张口胡说，一个庶女造谣毁坏我的名声，不该打吗？
庶女。谢玉锦从前不会这么说，她从不把嫡庶挂在嘴上，弟弟妹妹都一样。可眼前这个人不一样了。前世害了自己一辈子，害了舅舅一家满门的仇人就在眼前。哥哥、舅舅，每个人死前的惨状像走马灯一样在我脑海里来回翻涌，死一次怎么够？这辈子我要他们想要的都得不到，到手的都抓不住，我要让他们比死还难受。娘，我们进去说话。站住！你一个坏了名声的女人，凭什么打我女儿？姨娘若是不服，可以去父亲面前说道，也正好问问父亲，庶女造谣嫡姐，按家法该怎么处置。大小姐嫁到侯府就是不一样了，回家喊打喊杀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是嫁了侯爷当侯爷夫人呢，结果呢是嫁了个瘸子，一个残废，说焉而胡说。要不是你被山匪破了身，侯爷怎么会不要你？哼！前世他们找了山匪，结花轿只是个开始，害得我名声尽毁。只是因为当时谢玉嫣肚子里怀了宋寻的孩子，他们就可以这样肆虐别人的人生。现在计划毁了，他们当然坐不住。我的好戏也才刚开始呢。锦儿，别跟他们一般见识，进去吧。娘说的对，一巴掌就打坏了。正好，我带了大夫，给妹妹把把脉。亏了哪里，我就替侯府补。她哪里敢让大夫把脉？一旦诊出她肚子里怀了孩子，名声就毁了，更别说嫁到侯府。我能有什么事情？姐姐纵然嫁出去，也是家里的嫡长女，教训我自然是应该的，是吗？我怎么觉得姨娘还愤愤不平？张嘴胡说八道，是要陪着她一起长嘴吗？切，不过是奴婢，我说话她也只能听着。姐姐说什么呢？我娘就是心疼我，有点口不择言了。另外，山匪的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姐姐突然嫁给那……我瞧着姐姐面色不太好，还是先歇着吧。宋家公子，这不得不让我们多想。有什么可想的？那宋寻虽是侯爷，生母只是个田房，哪里比得上我家相公尊贵？回来之前，我特意熬了燕窝给大家尝尝。快尝尝，这可是我早起炖了2个时辰的。姐姐真是破费了。娘，我肚子疼。啊，怎么回事？疼，好疼。是你在燕窝里放了东西，要害我的嫣儿。怎么会？只是加了一点红花，对女子的身体极好。妹妹怎么会不舒服？让大夫过来瞧瞧吧。这东西确实是好东西，但是对孕妇而言影响可大可小，剂量一旦大了，滑胎都是可能的。不过看谢玉嫣现在的状态，肚子虽然疼，却还没有到见红的地步，显然没有那么重的剂量。但即便如此，也得卧床休息好久。这么好的东西，怎么会影响身体？应该是我昨天吃的不对了，去躺躺就好了，不用麻烦姐姐了。是不想麻烦我，还是想借着这茬儿诬陷我？从我进门开始，你们就人云亦云，污蔑我被贼人污了清白。现在又说燕窝里有东西，
难不成妹妹的身体是真的不舒服？只是不是吃错了东西，而是受到了红花的影响。那是出了什么问题呢？我是担心姐姐，所以才因为外面的谣言乱了心神，求姐姐原谅。我和娘之前给谢父上了眼药，气得他根本不想见这个女儿。现在看到谢玉锦回门就对我打骂责罚，还不气得直接将她赶出去。父亲一直疼爱我，为什么前世半点不听我的解释，反而急吼吼地将谢玉嫣嫁过去？所以这个孩子是父亲都知道的存在。纵然前世几十年过去，想到疼爱自己的父亲纵容这一切，眼睁睁看着我走进死局，甚至最后成了葬害自己的凶手。锦儿，怎么回事？爹爹，我没事的。姐姐教训我是应该的，谁让我担心她出事，说错了话。你在外面丢了那么大的人，回来还又打又骂又罚的，是想做什么？在外面受了气，回家里找人撒气？原来我一直崇敬的父亲也不过如此。若是按照上辈子的脾气，我必须要争个是非曲直，不出意外，父亲最后也会妥协。毕竟我的名声还在，对谢家的助力比谢玉嫣这个庶女大得多。父亲说的是，女儿在外面丢了人，回来不该再闹。但女儿想问父亲一句，外面的谣言，父亲信了多少？爹爹，女儿出嫁当日，因为躲雨才没有遇上山匪，结果那侯府非要将脏水泼在我身上，还要败坏整个谢家的名声。别人也就算了，怎么你也不向着我？他们不明是非，你说清楚就好。这么对你妹妹是做什么？你这又是打骂又是罚跪的，给谁看？爹爹说的是女儿鲁莽了。妹妹刚才也说肚子疼。春桃，你快去将吴大夫喊来，给妹妹把脉。是小姐。不用，我没事，我没事的。妹妹，我们好歹是姐妹，你千万别和我置气，让大夫查一查也好安心。那就让大夫看看。是，还是检查一下安心，万一落下什么病根，那可就麻烦了。谢父并不知道谢玉嫣肚子里有孩子，可转念一想，又觉得不对。谢父对我态度的改观，真的就是单纯因为我失贞了吗？可连辩驳的机会都没有给我，是不是过分了？吴大夫，快给我妹妹请脉，别病着了，惹爹娘心疼。吴大夫，我妹妹的身体有什么问题？少夫人，二小姐没有什么病，脉象显示有喜了。什么？谁的？哪里来的庸医？嫣儿还待字闺中，怎么可能怀有身孕？确实不该，那就拿父亲的牌子去请太医来诊脉吧。那怎么行？一旦闹成这样，整个京城都会传得沸沸扬扬。都下去，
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说。爹，妹妹未婚先孕，无论怎么说都不好听。胆敢做出这样的丑事，必须家法处置。胡闹！她都已经有了身孕，你还要对她执行家法，是要她的命吗？我只是因为外界谣传谢父就要为谢家的名声让我自裁。现在谢玉嫣和人珠胎暗结，却连家法都舍不得，当真是个好父亲。所以父亲是觉得这算不得什么大事，他珠胎暗结不算大事，我被人传谣，父亲不为我辩解就算了，还觉得我丢人，这事当真是有趣。哼，你自己丢人不算，还要带上全家人。谢玉锦，我看该被执行家法的人是你。原来谢家这么是非不分啊！啊！他不是不来吗？不过来，怎么会知道我忠永侯府的大夫人在谢家都不如一个庶女体面？本不想来，但在侯府困久了，难得见谢玉锦这般活泛的人，有些好奇，想看看这刚过门的新媳妇葫芦里卖的都是什么药。岳丈大人好威风，我与娘子夫妻一体，岳丈大人若想动家法，不如将我也一并罚了。我双腿微废之前战功赫赫，功勋卓著，更有从龙救驾之功，曾以弱冠之龄官拜一品，哪怕如今身体残疾，不能承袭爵位，不再入朝为官，也不是区区一个谢家就能动得了的。夫君切勿动气，父亲也是关心则乱，实在是家中庶妹不像话，尚未出阁便做出此等丑事来。若此事闹开，只怕整个谢家都没脸活了。你好好回个门，还带个大夫，给人难看不够，当着外人在胡说八道什么？父亲那眼神分明是恨不得把我杀之而后快，哪里有从前半点怜爱的样子？什么腐女情分，在谢玉嫣面前都不堪一击。父亲息怒，女儿带大夫来，原是好意。妹妹方才说肚子疼，女儿心疼妹妹，才请大夫诊脉。谁曾想诊出这等事来。父亲若觉得女儿做的不对，那女儿以后不管妹妹便是。只是妹妹肚子里的孩子，总得有个说法。岳丈大人，家务事关起门来怎么都好说，但若闹大了，谢家颜面事小，圣上赐婚的体面事大。岳丈大人以为呢？娘子，时辰不早了，回门礼也送完了，该回了。上辈子到死都不明白，父亲怎么可以说变就变，甚至怀疑过自己的身世，怀疑在谢家长大这么多年，是不是只是一场梦？可我也清楚，母亲不会做出对不起父亲的事。我确实是谢家女，父亲也会如舅舅那样张开羽翼，拼尽一切维护自己的孩子。只是维护的那个人不是我。前世亲眼看见谢玉嫣被宋哲斩时，父亲手脚都被打断，浑身是血，却还是拼了命爬到宋哲脚下，只求他放谢玉嫣一命。上辈子我自贬为妾嫁给宋勋，没过多久，谢家就借着忠永侯府的势力扶摇直上，大哥身死，母亲心丧，没过百日，我这位好父亲就将张姨娘抬为了正房。夫君腿脚不便，婆母和老太君特意交代，要接了靠谱的大夫随身照看。吴大夫是宫里退出来的老人，我一早回家之前亲自去请来的，在父亲眼里竟成了刻意谋划。您说我在外头丢了人，怎么不说妹妹不做亏心事，不怕鬼敲门？
凭什么宋哲会娶了谢玉锦，还同他一道回门？他不是早该被那些山匪毁了清白之身，一辈子只能屈居在我之下，做一个永世抬不起头的贱妾吗？若早知此事还有转圜的余地，我就该直接让那些山匪要了谢玉锦的命，总好过害得我像今日这般丢脸。长姐如今嫁了人就是不一样，便回到娘家来搅风搅雨，你就不怕爹爹寒了心？寒心？妹妹多虑了，爹爹的心怕是早就偏到连寒都寒不到了。放肆！身为庶女，也敢妄议嫡长！母亲素日里温和谦让，从不与下头的妾室争风吃醋，也因此纵得张姨娘嚣张跋扈，连带着养在她身边的谢玉嫣也仗着谢父的偏心疼爱肆意妄作。当着外人的面摆什么脸色？还嫌今日之事不够丢人？今日之事让贤婿见笑了，我谢家教女无方，连累了贤婿，也难为你愿意娶我这不争气的女儿。不过日后嫣儿也是要嫁入忠永侯府的，她们姐妹二人与你兄弟同心，定会光耀忠永侯府的门楣。岳丈大人这话是说给谁听的？谢家庶女嫁的是我弟弟宋寻，不是嫁给我。岳丈大人若想光耀门楣，该找宋寻说去。听爹的意思，您是早就知道妹妹与他人有染了？那家伙是谁？莫不是我夫君？娘子看我作甚？为夫可是一向洁身自好。这人确实是洁身自好，大婚之前纳了8房小妾，成婚后跑到诸位姨娘房中大睡几天，让整个忠永侯府都看我笑话而已。若不是上辈子就知晓这个人的脾气，我怎会闷声不响的由着他胡来？而且如今我算是奉旨嫁人，这一场大婚为了赶时间一切从简，从定下婚期到今日也不过1月而已。宋寻那胸无点墨的废物，就算早与谢玉嫣勾搭成奸，也不敢公然违抗圣旨对外放出有心另娶的消息，这才设计出一套恶心人的招法。他们本打算事成之后借坡下离，从而换婚，这样也能落个保全自己名声、委屈纳妾的美名。爹，您说是也不是？爹，你是疯了吗？宋寻再怎么说也是准侯爷，他最看重女子清白，为了这2个字不惜抗旨，又怎么能娶一个……你们谢府是当我侯府无人不成？一个尚未婚配就身怀6甲的人，也配嫁入侯府？若此事传出去，谢大人是想将我侯府颜面置于何地？谢大人如此不顾体面，就算自贬为妾入我家门，我都得带我那不争气的弟弟考虑1、2。您倒是有本事，敢替我父亲做了主了？自古长兄为父，老侯爷战死沙场后，忠永侯府上下都是我宋哲一人说了算。若不是我后来出了意外伤了双腿，侯爷之位怎么可能拱手让人？今天是我娘子回府的大好日子，岳丈大人还是不要为了不值当的东西扫了我娘子的兴趣才好。厨房已经将酒菜备下了，玉锦，还不快带你夫君到府中各处转转？我确实是想看看娘子自小长大的地方，不知娘子可愿代劳？夫君有命，不敢不从。你这娘家还不如不回。多谢夫君今日为我解围。我可不是为了你。你爹今日所言所行，就差骑到我侯府脖子上。我虽已不管侯府的事，却还是要脸的。若侯府丢了人，我也面上无光。至于我的小娘子，就算我今日不来，恐怕也不会让谢府这一大家子好过。有意思，我真多问，我就不该指望能从这人嘴里说出一句好话来。爹，你可一定要为女儿做主啊！女儿如此这般做，都是为了咱们谢家。若女儿真的嫁人为妾，还不如一头撞死在这儿的好。前面有个荷花池，虽然这个季节没什么好看的，但池边有棵银杏，是我小时候常去的。那就去看看。嫣儿，爹知道你委屈，可眼下你已经有了身孕，无论如何你都得嫁进侯府了。等进了门，他宋寻如何，不还是你说了算？爹爹，您总说娘是您最爱的人，可娘这些年在府里过的什么日子，您不是也看到了？您难道还要让女儿走上娘亲的老路吗？宋哲不过是个废人，哪至于让我爹怕成这样？
我不信中永侯府什么时候轮到宋哲说了算。早知道这样，我还不如把他留在厅上，跟谢府那一大家子大眼瞪小眼呢。那你这腿怎么……还不是怕你被为难，特意找人寻了药，只能维持12个时辰，但副作用是钻心之痛。我知道他有事瞒我，但是他不说，我便不会过问。只是他为何要为了我做到如此？又或者是他到底有什么阴谋？我能信他吗？小姐，夫人请您过去。夫君稍后，我去就回。小姐，大公子怎么突然来了？他别是来看咱们笑话的吧？她是你家小姐，不对，您名正言顺的夫君，回个门怎么就成看笑话了？倒是你，让你办的事情如何了？您就放心吧，二小姐干的混账事儿早就在府里传遍了，用不了多久就会人尽皆知，看她还怎么舔着脸欺负小姐您。今日虽然已经让张姨娘和谢玉嫣丢了颜面，但事情到底没有闹大，谢府关起门来都是一家人，我还是得先给娘亲提个醒。那宋哲早年就是个杀人不眨眼的煞神，今日这场面你们也看到了。锦儿性子弱，要真就这么嫁给他，日后哪还有好日子可言？不行，我要给大哥写信，让他即刻去侯府登门退亲。娘，哪有您说的这么严重？他今日是为了护我才对爹发难的，咱们总不好过河拆桥吧？娘，女儿的日子好着呢，这亲事绝不能退。没了宋哲，我拿什么对付宋寻母子？光凭谢家这点门楣和我大哥的战功，恐怕这一辈子都拍马不能及。更何况，我可不想因为自己的事连累家人了。锦儿，就算他今日是为了护你，可那不也是为了保全他自己的颜面吗？更何况他如今双腿残疾，已无剑锋，在侯府里如何能给你撑腰？此事关乎你的终身幸福，可不能马虎。依娘看，这婚事还是就此作罢吧。娘，您听我说。娘，您听我说，我嫁给宋哲已经是眼下女儿能给自己换到最好的婚事了。锦儿，更何况大哥远在边疆，那边战火纷飞，血流成河，每日都有人在死。皇帝在此时下旨赐婚，力排众议也要让女儿嫁进中永侯府，为的不就是让大哥能在边军竖起威望吗？女儿的婚事自己做不了主，也不奢求索家郎君能为我做些什么。可只有大哥得了侯府的助力，才能再无后顾之忧。娘难道不想让大哥早日回京吗？宋哲早年所率的大军，在他腿伤后便被分散各处，四方边军皆有其人脉，其中驻北军的人数最多。可偏偏中永侯府的宋寻一事无成，别说率兵了，骑马跑得快了些，都得吓丢了魂。将军府主将镇守西南，分身乏术。我大哥临危受命，初春才匆匆赶往北镇边境。锦儿，大公子，你是为了你大哥才……您怎么在这儿？若想保证北境无恙，拿下驻北军是唯一选择，否则皇帝也不会在这个节骨眼上突然将拖了3年的婚事提上日程。一直以来，皇帝都以宋哲伤重为由，将两家的婚事搁置，甚至前阵子京内还出现过谢宋两家婚事告急的谣言。可惜这种浅显易懂的局面，我上辈子却怎么都没看透，整日都关注着后院那些琐碎小事，由着那些人作践自己。现在光想想，我都能气得呕出一口血来。娘亲，眼下女儿的婚事也已经定了，就算宋哲伤了腿，郎中不也没断定他这一辈子都站不起来吗？只要用药细心调理，再多加照顾，总有能守得云开见月明的那天。你呀，总有你的道理。你此番为了你大哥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待他回京，我定会让他备上一份厚礼，去好好谢谢你这个妹妹，也让他们侯府的人知道，你也是有娘家人可以撑腰的。至于你爹，咱们母女是指望不上了，他早就被那对母女迷了心窍。若不是今天谢玉嫣东窗事发，他只怕都不肯来见你。若那宋哲也同你父亲这般，是个只知宠妾灭妻的混账，那你趁早与他和离，就算一辈子不嫁人，娘和舅舅也养得起你。娘，哪就闹到要和离的地步了？在门口拦门要我给足银钱才肯进门，也并未要我验身。他虽是武将，却也懂得尊重女子，并未强迫我做任何事。后来他让那2个嬷嬷滚。中永侯府简直欺人太甚，他宋哲是拼着一身战功保住了侯府门垛，可那陈瑶花一个贱妾抬上去的田房，也配为难你这样的名门嫡女？他当我将军府好欺负不成？娘您消消气，消消气。那日若不是宋哲肯松口，女儿恐怕就真得带人回娘家了。今日这情形，娘亲也瞧见了，父亲只怕会赐我3尺白绫，恨不得我吊死在家里，好全名节呢。此事是我欠了他的，娘亲怪谁也怪不到他头上。
谢玉锦倒是个惯会装的，若不是见过那日他步步紧逼、得理不饶人的样子，还真就信了他的鬼话了。娘，我的事暂且不提，现在最要紧的是谢玉嫣。过了今日，她未婚先孕的事就会传遍京城，到了那时必会影响谢家的名声，您在府里的日子恐怕会越发的难了。我原本还为此事忧心，正琢磨着要不要找个法子让娘亲回叶家暂避。这有什么好担心的？你爹都不在乎谢家的名声，只想着攀权附势登临高位，那我这个做妻子的不就该夫唱妇随吗？锦儿，你长大了，也懂事了，娘知道你有想做的事，你不用为娘考虑，只管去做就是了。就算没了谢家的百年基业，将军府也定能护你周全。娘亲，你放心，无论如何，我都定会护你和舅舅还有大哥平安的。我不但要保护好自己最爱的人，更要让那些前世一步步将我们逼进死路的人生不如死。血债唯有血偿才算公平。小姐，还以为今日回门，岳母会不舍得放人呢，真是让人好一阵担心。夫君，你又开我的玩笑，若再有下次，我可就不依了。膈应人，谁不会？你们干什么？竟敢拦我家夫人的马车！你们这是以下犯上，还把路让开！婆母，这又是何意啊？还不是你做下的好事！侯府脸面都快被你丢尽了，你居然还敢当众质问婆母！婆母血口喷人，开口闭口就是我丢了侯府的脸面。今日当着众人的面，你不如说说，我丢了侯府什么脸了？前世若不是陈瑶花多番纵容，视人性命于不顾，我怎么会被困在那后院里搓磨致死？他明知儿子与人私通，却拖延婚事，从不顾人死活，几次三番试探我的心思，言语间尽是利用，眼睁睁看着他泥足深陷。夫人，你大婚当日闹得满城风雨，回门又带了大夫去接自家庶妹的仇，你当外头的人都是瞎子聋子？侯府的脸面就是被你这样一点一点丢光的。婆母消息倒是灵通，我接自家庶妹的仇与侯府何干？你少在这里巧言令色！今日你若识相，就自己下来跟我进去说话；若是不识相，母亲这是要当街拦我侯府大夫人的车，传出去，到底是谁丢脸？母亲还是请回吧。却在大婚之日拒之门外，让我颜面扫地，生不如死。我倒是忘了，这位侯夫人才是一切悲剧的始作俑者。今日婆母若是不拿出证据来，侯府的门我和夫君可就不进了。夫君腿伤不便，今日出门已操劳了一天，我还真想知道我们夫妻两个到底怎么得罪婆母了。3日回门乃是旧礼，可我们两个出个门，竟连家都不能回了。这谢家姑娘不是被山匪那个了吗？怎么能嫁给宋将军？你可别胡说，我瞧着这局面可不大对，这好像是摆明了侯夫人搓磨人啊！若那谢姑娘真不是完璧之身，宋将军怎么可能会娶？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，有什么事儿进来说。婆母，外头的百姓可都听着呢，您若是不给个说法，只怕明日满京城都知道忠勇侯府的心腹连门都进不去。母亲，我虽已不管侯府的事，但我的妻子还轮不到人在门口拦着。谢玉姐，侯夫人本心疼你的遭遇，不愿让你当众难堪，可你非不识好歹。今日你走后，便有人找上了侯府的门，带了3、5个人，对着侯府大门又砸又踹，直说要讨回自己那已经圆了房的媳妇儿。侯府的脸面都被你丢尽了。哦，那侯夫人可查清那3、5个人是谁了？不争气的东西，尽是些小家子做派，连家丑不可外扬的道理都不懂，居然把人拦在门外了。也罢，且瞧瞧谢家的那个会如何反应吧。若是个不争气的，也就不用在他身上浪费时间了。哲儿这些年受了苦，身边有个知冷知热、能开枝散叶的也尽够了。谢玉姐，你少在这里装模作样。今日你若再不进门，那就永远别进来了。婆母这话说的，我倒是想进，可您的人围着我的车，我进得去吗？婆母莫不是听了什么闲言碎语，让嬷嬷大闹东房也就算了，如今只凭几个人子虚乌有的话，就想挑拨离间？你还敢狡辩？那几人便是那日与你遭遇的流匪山匪，如今都还留在府中。你若不信，大可与他们当面对质。宋小侯爷，
你莫不是脑子被驴踢傻了吧？我夫君当初为剿匪浴血奋战，身上的伤多得不计其数。你这个做弟弟的，如今居然还开门迎客，把流寇山匪留在了府中，你就不怕宋家祖宗知晓此事，急得棺材板都压不住吗？当真是不孝子孙！侯府的脸都被你这不争气的东西丢尽了！放肆！我呸！谁放肆？我夫君用一身的伤痛，是为了换你们把山匪流寇奉为上宾的。夫君，你拿命换来的功勋，怎么养了这么一家子白眼狼？看来回头咱们得好好算笔账，可别在这些狼心狗肺的东西上浪费银钱了。省下的银子，咱还不如请名医来坐堂看诊。谢玉姐，你血口喷人，那些根本不是山匪。哦，不是山匪，那婆母倒是说说，他们是谁？侯府的吃穿用度几乎全靠着宋哲当年的军功换来的东西强撑着。陈瑶花不会理事，入部浮出多年，若没有宋哲，他们早喝西北风了。好啊，谢玉姐，我当你之前为什么一口咬定要嫁给大少爷呢？原来是图他的银子！你这蛇蝎妇人，一进门就挑拨我们母子关系，到底是何居心？我夫君又不是侯爷，他如今成了婚，名下的账册田铺自然要交给我来打理，又岂有继续让您代劳的道理？上辈子陈瑶花以宋哲身子不便为由，把他手里的田地铺子全部据为己有，账目一式两份，起初只敢偷偷拿些银钱替宋寻铺路。谢玉锦，你少在这里搬弄是非！搬弄是非？宋小侯爷，你若觉得我说的不对，大可以把账册拿出来当众对一对，看看这些年侯府的花销里有多少是用我夫君的军功换来的。说得好！上辈子陈瑶花起初只敢偷偷拿些银钱，后来发现宋哲很少过问，便暗中将那些东西全部转到宋寻名下。宋寻成婚的聘礼和花销都是从宋哲身上坑来的。上辈子宋哲被赶出家门时身无分文，我见过不少端起碗吃饭放下碗骂娘的人，可把这吃绝门吃得这么理直气壮的，真是头一次见。宋哲那几房人也被侯夫人动过手脚，他大肆搜罗所谓滋补之物送去，生怕外人不知宋哲身子不成了。光想想这些，胃里都反酸。按我朝律法，窝藏不法之人者，以同罪论处；藏匿为匪者，杖30，流配千里。母亲是嫌弃侯府的功勋过长吗？老太太知道您如此行事吗？手拿开！换句话说，你这么作死，老太太知道吗？分明是你招惹来的祸端，休想把这么大的罪名扣到我和玄儿头上来！是不是我惹的祸端？把人带出来，一问便知。把人带出来，那我下一句可就说了：谢家女不能平白受人侮辱，还是2次。所以春桃即刻前往大理寺报官，请大理寺遣个官员来做个见证。若此事是与我无关，可不能让人再反咬一口，传出那些莫须有的话来。到时候累着侯府名声不说，还辱没了皇上赐婚的圣意。好一个会算计的丫头！明明是府内的家事，她3言2语就要闹到大理寺。万一真有个岔子，触怒圣意，老太太不会放过我的。都干什么吃的，还不把人拦住？若有违逆，绝不轻饶！我看谁敢！母亲，还要拦吗？若婆母说的是真的，请朝中官员入府断案，也是证明我清白。小侯爷怕什么？难道这件事本就是你们杜撰来诬陷我，怕被揭穿？我在闺阁时就听嬷嬷说，婆母对夫君千好万好，可这今日一瞧，好像也不是那么回事啊，像是巴不得毁了我，让夫君在京城头都抬不起来呢。这些年来，她表面上照顾宋哲，为的就是在这京中博一个贤良淑德的美名。可我轻飘飘几句话，就将他辛苦维护多年的苦心都说成了捧杀宋哲的伎俩。他恶从胆边生，也顾不上什么春桃大理寺了。谢玉锦，你自己一身的脏事还没说明白呢！你不是说你是清白之身嫁于我儿吗？既如此，我就让那些人来与你当面对证。这捆手的绳子未免太过草率了，这些流贼可都是凶煞之徒，手上可都沾了人命。侯夫人难道就不担心他们一时关押不严，在这府中暴起伤人吗？你少在这里危言耸听！母亲好大的胆量，窝藏山匪流寇，按律杖30，流配千里。母亲是想让忠永侯府的百年门楣毁在这几个人手上。我
国母，既然人都带来了，那就请朝中官员来吧，正好当着满京城百姓的面，把这件事说个清楚明白。